陆地学习过后，他跟随教练下海。哇！今天海水这么冰的吗？这个水有点小冰啊。 年轻人体验帆船，捞生蚝的阿伯靠一片垫子御风而行。孩子和父母在海边玩泥巴，宝藏大海可以同时满足不同人的需求。这是我。那咱上去没有？我也别走，带我回北京。本来有些害怕的吴磊，落水之后反而激起了斗志，声称要登船再战300回合。没事，男人嘛，你们说没翻过船。岸上，轻功水上漂的阿伯已满载而归。干嘛？去看一看。看一下阿姨在看。阿姨，你们在收地瓜呀？作为在沙滩上长大的孩子，艾米见到沙土就一番摸爬滚打。习惯了的婷婷，对她的要求只是不要吃土哦。我们可以放艾米在这里，她非常喜欢在土里面玩。看，她已经在这里玩，已经玩开了。这个放在这比较好料是吗？好料，好料。他说那个他在说这个话，你听不懂，我给你翻译。好吧。第一个小袋子拿一个送给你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大卫喜欢用本地原料做啤酒，这一次他盯上了本地著名的红薯，想开发一款适合冬季的新啤酒。虾伯，那一袋是大的还是小的？哇，你给一袋地瓜一样的重啊？你也是25块，对不对？谢谢你们，给阿姨拜拜，给大家拜拜，拜拜，我们走了，谢谢你们。播手机是吗50哈？播手机。其实今年他们很难，婷婷失去了一份重要的稳定收入，所有积蓄都压在酒厂和店里，又有3个孩子，不羁青春散场，一睁眼就要对许多人负责的现实登台。但每次跟家人走在海边，他又觉得这就是自己想要的生活。
还有更大的。这个一整个都可以吃了。厦门地处东海、南海交界，又是黑潮经过海域，所以它的海鲜物种极大丰富。它咬人吗？和我们一样，吴磊也频频发出了“这是什么？这鱼它为什么这么大”的震惊之问。大螃蟹。哇，就被它钳一下，手都会断掉，是不是？我怕它被它钳。哇，谢老板，谢老板。